出嫁前，我听隔壁的王婶说，我要嫁的季家公子刚刚又克死了，连着2个未过门的男子都在婚前3天暴毙，简直是煞神转世啊！并断言谁嫁给他谁死。可成亲那日，我吻上他的唇，可这一吻，我分明看见未来金殿之上，他珠袍玉带，而我凤冠霞帔。大妮儿啊，你莫要怪母亲狠心，虎儿今年已经14，你表妹非得5两银的聘礼才肯嫁呀。18岁这年，母亲为了5两银子，把我卖给了一个远近闻名的克妻男。爹爹早就忘了吧？弟弟们未出生前，他也曾让我跨坐他肩头，玩骑马儿的游戏。爹以后定要为咱们娇娇找个身强体壮的好夫婿。不怪，季家很好，前2任娘子没入门就病亡，季家特意去问过大师，大师说婚事务必低调，不可惊扰煞神。煞神，我都快死了，还怕什么煞神？芦花，这就是我亲娘给我准备的嫁衣。跌进去吧，跌进去就能结束这短暂痛苦的一生。死丫头，你发什么癔症？给我回来！闪天不遂人愿，连死都不由我做主。总算把你全头全尾的送到了。庙里的神仙说的没错，你果然能扛得住宗主的八字。这就是那个连克2妻的煞神。岳父大人一路辛苦，我来赶车吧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，姑爷请。哎呦，这孩子自小读书，没做过农活。老黄认生，还是我来。这传闻中令人闻风丧胆的克妻煞神，竟然是个连头牛都拉不动的柔弱书生。一路上冻着了，快喝点鸡汤暖一暖。鸡腿，这么好的肉居然是给我的。夫君，你吃。姑爷吃，大妮儿能吃苦，不用教官。是啊，在爹娘眼里，我天生就是吃苦的烂人，哪配吃什么鸡腿？看什么看？肉是给你弟弟补身体的，赔钱货也配吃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去给虎儿洗衣服去。虎儿是你的心头肉，我算什么呢？只是个任你使唤，不敢有半句怨言的人罢了。你瘦，你吃。吃吧吃吧，别理你爹，到咱季家不用吃苦。自弟弟出生后，我再也不曾吃到过鸡腿。原来鸡腿是这么好吃的吗？原来被人心疼竟是这般滋味。亲家，这雪下得太大了，路不好走，留下来住一晚吧。不了不了，家里事儿多，走不开。那这包煮熟的鸡蛋你拿着，带回去给孩子吃。好好孝敬婆母，伺候男人。亲家母是个实在人，这被子啊，瞧着又大又多，今晚铺上肯定暖和。这里头装的是什么？怎么这般轻，还刺手？乡下人嫁女嫁妆一般是花布被子，母亲准备的东西看着又大又多，可我知道那里面缝的全是不值钱的芦花。5两银子买个媳妇，却连一床真棉被都不给，婆母定是觉得朱家欺人太甚，要发火了吧？只要我拼命干活，或许他们就不会赶我走，我能干很多活。你在干什么？娘，我手脚麻利，我能洗干净的。你洗什么洗？娘，我手脚麻利，我能洗干净的。造孽呀！哪有要你一个新媳妇干活的道理？你那偏心眼的亲娘做的事儿，与你何干？咱季家虽然穷，但也不缺这点棉花钱。婆母她既然没有发火，她是在心疼我。洗个衣服这么慢，白吃那么多米饭。我让你偷懒儿！你这双手再不养养，一到晚上得挠心挠肺的痒。这儿不用你管，快进屋陪松竹去吧。你进来了，外面冷，过来暖暖。这人耳朵红的都要滴血了，他在害羞，怎么看着比我还紧张？连书拿反了都没发现。那一页书，他这是打算看一整晚吗？夫君，
不睡吗？这就睡了。不能吹，夫君不能吹。村里的老人都说，新婚夜的红烛不能吹，吹了就没法到白头了。白头？我肩不能挑，手不能提，空读了10年书，却一直不中。人人都说我是克妻的煞神，是扫把星。娇娇，与我这般无用之人共白头，恐委屈了你啊。他在意的是这个。传闻中冷酷无情的克妻煞神，竟然在因为自己是个落榜书生而自卑。我不委屈，我觉得你很好，婆母也很好，能嫁给你我一点也不委屈。就是我不识字，是个粗鄙的农妇，不知夫君是不是嫌弃我？傻娇娇，我怎会嫌弃你？咱们从前见过的，你忘了吗？见过。你忘了吗？去年夏日，一场暴雨，我忘记带伞。雨大，小心别淋坏了书。原来是你。去年夏日暴雨，若无娘子那片荷叶，我的书便全毁了。原来这世间真的有命定的良缘，我原以为是被卖入了黄泉地狱，没成想竟是嫁给了神仙夫君。夫君，被我已经热好了，书明日再看吧。好，听娘子的。遇见你的眉眼，如清风明月，在似曾相识的分世间。朝着清瘦，力气竟那般大。书里说的温香软玉，原是如此滋味。不必害怕，我不闹你了。阿去阿去，这什么鬼卷子？拿走拿走！又落榜了，为何老天对我如此？原来如此，夫君连续8年落榜，竟是因为有人在考场上动了手脚。周礼、徐教育，原来是那块毒墨害了夫君，我绝不能让悲剧重演。娘，他不会有事吧？怎的日上3竿了还没醒？我去换一身。叫醒他做甚？还不是你昨晚不知轻重，他那亲娘就跟后母似的，太搓磨他了。到了咱家，就让他好好睡睡。炕是暖的，被子是软的，原来不用天没亮就起来干活的日子是这样的。婆母夫君，你们待我这般好，我朱娇娇拼了这条命，也绝不让那些小人毁了你们。松竹，你自幼聪慧，2月底的院试，若是这一次还是考不上，那便是命。往后你就与娇娇好好过日子，娘绝不逼你。夫君，你是不是有个同窗唤作周礼？他家开了个笔墨铺子。你如何得知？周礼的主考官可是姓徐，竟连徐教士也知道。我梦见夫君考试之前被陷害。鬼神奇幻之说，圣人皆你闭嘴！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娇娇从未出过这个镇子，怎会知晓这些当官的名讳？我不管什么鬼神，我只知道我家娇娇就是老天爷派来救松竹的福星，这就是老天爷在帮咱季家。娘，您信我。以前在娘家，我也遇见过小弟弟发高烧，我告诉亲娘，她不信。后来弟弟病死了，她还拿扫帚打我，骂我是咒死亲弟弟的扫把星。那个偏心眼的糊涂老婆子懂个屁！他不要你，娘要你。娇娇，你记住，你是咱们季家明媒正娶的媳妇儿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你还能害松竹不成？你万要防着，不可再用那个周礼所赠之物。你的饭食我也连夜为你准备好。你去了周礼，就闭门不出，谁也别见。我曾以为自己身在泥潭，却不想在这里遇到了我的神明。婆婆，夫君，这一次，你的青云路，我来替你守。季武啊，不是婶儿说你，
你空有文曲星的财，就没有文曲星的命。听婶儿一句劝，就好好待在家种田吧，别出去丢人现眼了。怎么着？我儿子不愿意娶你大花，你到现在还有气呢？你胡说什么？闺女脾气差，秉性差，你再瞧瞧我这水灵的儿媳妇，谁见了不说好？得意这个什么劲儿？你儿子就是个扫把星，你儿子种田，你孙子以后也只能在泥地里打滚，你们季家这辈子都别想出头。夫君这次一定能中，我夫君这次一定能中。夫君，你一定行，我和娘在家等你的好消息。好。夫君定让你当上秀才娘子。长得好看有甚用？没有秀才命，这次肯定又是一场空。嘿，你个老不死的，我让你在这儿胡说八道，坏我儿子名声。我没胡说，我说的都是事实。丢人现眼的东西！听说你到处吹牛，说你那倒霉男人能考上秀才，都传到我们村了。母亲那是胖少胡乱嚼舌根。再说了，我夫君为何不能中？就他那瘦猪肝样，哪有秀才的福相？以后这种丢人的事少做，你也趁早死了这条心吧。我什么我呸！我儿子没福相，难道你那个天天只知道在家抠脚的儿子有福相？我儿媳妇说能考上，那就是能考上。我家娇娇现在白白胖胖，你这当娘的见不得她好，我这当婆婆的还当个宝呢。好，我倒要看看，等她考完回来种地，你们怎么收场？娘，谢谢您。我娘她说话难听，让您跟着丢脸了。你本来不用受这嫌弃的。傻丫头，说什么两家话？你既然进了我季家的门，就是我季家的人，哪有看着自家孩子被外人欺负的道理？就算是亲娘老子也不行。娘，您真的不嫌弃我有个这样的娘家吗？嫌弃啥？你长得水灵，干活又麻利。自从你进了门，松竹的身子骨都见好了，娘瞧你就是个福星。走，回家，娘给你握个荷包蛋，去晦气。松竹这几天也该考完放榜了，咱就在家安安心心等他的好消息，到时候拿捷报狠狠打那些人脸。娘，我们回家。季家给了我第2次命，谁要是敢破坏这份好日子，我朱娇娇就是拼了命也要咬下他一块肉来。夫君，你一定要平安啊！昨日周里应该就放榜了，不知道夫君到底考得如何？第5回来了，第5回来了！怎的这般快？昨日才放榜，最快也得明日才能到家呀！难道出事了？娘，快去村口！怎么瘦成这样了？难道读墨的事情防不胜防？夫君他还是落榜了吗？哎呦喂，昨日才放榜，他今日就回村了，哪能这么快？我就说嘛，扫把星哪有那个命，还到处吹牛呢，连着8年都没中，这次怕是直接在考场里吓晕过去，被抬出来的吧？赶紧回家种地吧！闭嘴！我夫君读的是圣贤书，也是你这种长舌妇能随意作践的。就算他这辈子都是童生，我也愿意养他一辈子。无碍的，平安回来就好。咱们下回再考。夫君才20呢，不急。娇娇，你可能没机会养我了。夫君，因为为夫这次考上了。真考上了？你莫不是怕丢人，在这骗咱们的吧？哪有放榜第2天就到家的？肯定是你怕丢人撒谎，连报喜的都没有，算哪门子秀才？考上我就把村口10倍吃下去。秀才留步，你把包袱往马车上了。这是县尉老爷的随从，我家老爷请您5日后过府小酌，可别忘了。樊大哥跑一趟，拿去刷刷鞋。嘿，还真是撞狗屎运！闭嘴！20岁秀才全县罕见，再胡说，拔了你的舌头！10杯硌牙，您慢慢吃，我先回了。娇娇，你有心事？我怕当不起这个秀才娘子，我就是个乡野妇人。你当不得，那谁还当得？你万不可中了秀才就生出别的心思。我不会的，我的娇娇还好看着呢。这人中了个秀才，嘴里跟抹了蜜似的。快跟娘说说，这次去州里院测到底顺不顺当？那个黑心肝的州里，此番可有再出什么幺蛾子害你？果真让你们料中了，
周礼又送了我一块好墨，他说是京城来的，但我听了你们的叮嘱，并未使用。有一股极淡的花香味。周礼不知从何处得知主考官对花粉过敏，阅卷官一碰试卷就涕泪齐下，如何还能好好看完？纵有满腹才华，也只能回到落榜。好歹毒的心思！七兄，七兄在家吗？黑心肝的畜生，老娘今天非劈了他不可！母亲，你先进里屋，我来处理。周兄进来说吧。家里没烧热水，周公子喝杯隔夜的冷茶去火吧。七兄，这是何意？周礼，我视你如兄弟，你为何如此？为何如此？哈哈哈！我们自幼拜在一个先生门下，你聪慧过人，我却蠢笨愚钝。我爹时时骂我，说我要有你季松竹一半便好了。我也日日读书，我也从未懈怠，可为何我就是不行？凭什么你轻而易举就能得到一切？既是好兄弟，更要一起进退。你中了，我怎么办？你凭什么抛下我一个人去当官老爷？我早与你说过，你的天分不在读书，你是天生的商人。莫还礼，你我自此天断一绝。季松竹，你装什么高尚？滚！你个吃里扒外、烂了心肝的畜生！再敢多说一句，老娘现在就剁了你喂狗！王父，你们简直不可理喻！太便宜他了，他用一块毒墨生生蹉跎了夫君8年的光阴啊！我要去报官。娇娇息怒，证据不足，若他拒不承认，仅凭一方墨无法定罪。且若不是他，我也不能与你成夫妻。罢了，恶人自有天生。夜深了，你们小两口快回屋歇着吧，别为了这种畜生坏了心情。母亲也早点休息。夫君怎么会瘦成这样？明明去时还好好的。周里连日下雨，我带去的干粮发了霉。因你预警在先，我担心吃外食有意外，便硬生生饿了3天。你傻不傻呀？饿坏了身子可怎么办？大不了咱们下回再考。那可不行，我答应过你，定要让你做上秀才娘子，怎能失约？这点饿不算什么。大妮儿，开门！女婿、亲家母，快开门啊！切，爹爹，他们怎么来了？落荒，我去开门。哎呦，这2个孩子就是能吃，半大小子吃穷老子嘛，哪像大妮儿啊，在我们家的时候吃饭就跟小猫舔食似的，吃2口就饱了，真是没福气。亲家母这话说的，娇娇在我家胃口可挺好的，我看啊，要么是家里孩子多，她这个当姐姐的懂事让着弟弟，要么就是亲家母女做饭的手艺太差。大妮儿啊，母亲今天来是求你们救命的呀！母亲这是何意？你如今是秀才娘子了，按朝廷规矩，秀才名下的人是可以免除兵役和徭役的。你弟弟虎儿都14了，刀剑无眼，要是上了战场，哪还有命回来？你只需让你夫君把他们俩记在季家户头上就行了。大妮儿，他们可是你亲弟弟，你这个做姐姐的，难道眼睁睁看着他们去死吗？我去厨房看看炉子上的水开了没。从小到大挨打是我，干活是我，如今夫君中了秀才，跑来吸血的却是他们。娇娇，将小舅子记在季家名下，倒也是寻常操作。你如何想的？我那2个弟弟被惯坏了，若是答应了，他们以后肯定要打着秀才小舅子的名头惹事；若是拒绝，传出去，乡里肯定要指戳夫君薄情寡义，连小舅子都不顾。夫人莫哭，为了不相干的人掉眼泪，为夫心疼。知娇娇的心是偏向为夫的，便足够了。夫君，你有法子。岳母既然想做天下最划算的买卖，那为夫就给他画一张天下最大的饼。哎呦，女婿啊，你瞧这2个孩子就是能吃，能吃是福。2位弟弟这般精神，一看便知是极为聪慧的好苗子。方才我听牛二吐字清晰，若能好好教导，将来必成大器啊！哎呦，我的好女婿，到底是读书人有眼光，我就说我家这2个小子随我，机灵着呢。岳母大人说的极是，方才您提的记名之事，我思来想去，觉得记在我名下没问题。这就对了嘛，一家人不说2家话。只是我瞧这2位弟弟如此聪慧，
将来未尝不能自己考个秀才。若是如今记在我家名下，按律例，以后他们就是季家的奴仆。虽说免了兵系徭役，可这辈子也没法子参加科考出人头地了呀。什么？终生为奴，不能科考？那我以后还怎么做举人老爷的亲娘？唉，我本还想着等安顿下来，好好教2位弟弟读书的，可惜了，真是可惜了。不过既是岳父岳母相求，此事保命要紧，不容耽搁。咱们这就去找李正，把奴籍办了吧。女婿且慢，此事也不急，我们还是再商量商量。时候不早了，家里还有农活，我们先归家了。你是好样的，好好待大尼。岳父放心。夫君，以前我竟不知你竟如此油滑，3言2语就把我娘吓跑了。如今后悔也来不及了，你已经嫁与为夫了。哎呦，松竹啊，大伯可算把你盼回来了。松竹啊，你如今中了秀才，按规矩名下的田地是免税的，大伯家的这几亩良田就挂在你名下。咱们都是没出五房的亲戚，你可得帮帮大伯。大伯，实在是对不住，这忙我怕是帮不了啊。怎的帮不了？不过是顺手的事儿。大伯有所不知，今日我岳父母登门，想将我那2个七弟记在我名下免兵役，我都硬着头皮拒绝了。若是我今日应了您，明日岳父母打上门来质问，我这做女婿的该如何交代啊？大伯，您总不能看着侄儿家宅不宁吧？这倒也是。那大伯就不让你为难了，大伯改日再来看你。原来夫君套路我父母时，便已经想到了会有这一出。我的夫君果真是生了一窍玲珑心。娘，娇娇，全国秀才多如牛毛，能中举的不过千百人。为了前程，我须得去州府的学堂求学才好。可是去了州府，1月恐怕也回不来几次。我实在舍不得你和娘在乡下受苦。谁说我们要留在乡下了？夫君去哪儿，我们就去哪儿。我与婆母私下早就商议过了，娘明儿个就去把家里的事儿交割了，咱们一起去州里。季秀才，您看这院子后头有2间宽敞的卧房，松竹书院离这儿也就2条街的脚程。最妙的是，这前头还带个临街的铺面呢。不过这租金嘛，1个月得要2两银子。2两银子，这不是抢钱吗？这放咱们乡下，2两银子都能买2亩上好的水田了。哎呦，老太太，这可是州府寸土寸金的地方。娘，贵是贵了点儿，但您看这铺面，这前头临街，人来人往的，咱们在这支个摊子卖豆腐，凭您的手艺，不出半个月定能把租金赚回来。况且这离夫君的书院近，他休沐回家也少走些弯路。娇娇说的是，娘，银钱的事不用愁，儿子抄书也能贴补1二。好，听我儿媳妇的，租。大娘，您的2块热豆腐拿好嘞，小心烫手。这季秀才的娘子不仅豆腐做得香，人也生得跟这水豆腐似的俊俏。嘿呦喂，我当是谁在这抛头露面呢？原来是我们村的秀才娘子啊！大花，她怎么也来州府了？我当是哪路神仙显灵了，金光闪闪的，原来是你这胖丫头。季大娘，我如今可是州府王老板的正房太太，这肚子里怀的可是王家的金孙。娇娇啊，这秀才娘子当的也没什么意思嘛，身上连个值钱的首饰都没有，还得在这大日头底下卖豆腐，真是不体面。凭自己的双手赚钱，干干净净有何不体面？你要买豆腐便买，不买便不要挡着后面的客官。哟，还硬气上了？你成婚都2年多了吧？这肚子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不会是一只不下蛋的母鸡吧？这朱潇潇怎么还没孩子啊？就是啊，这也太奇怪了。大花，你休要欺人太甚！难道我说错了吗？这母鸡长得好看有何用？不能下蛋，那就是个摆设。你看看我，夫君可说了，此番我若再得个男丁，便赏我50两银子。而你这辈子就只配在这守着个穷酸秀才卖豆腐。我要是你，早就卷铺盖滚回乡下。让开！季秀才，你方才说母鸡好看有何用？当然有用，至少夜里不用吹灯，不像有些人吹了灯都嫌碍眼。这秀才老爷嘴可真毒，这是说王老板夜里得吹了灯才下得去口啊！你堂堂读书人，竟然如此粗鄙！滚！你们简直欺人太甚！我们走。不过这秀才娘子也是可怜，成婚2年多无出，难怪要被那种泼妇戳痛处。娇娇，莫听闲言。夫君，我没事，日头毒，咱们收摊吧。
大花虽然可恶，可有一点他没说错。成婚2年多，我却始终未能给夫君留下一男半女。如今街坊四邻都在背后指指点点，说夫君绝后，都是因为娶了我。夫君怎么了？可是白日里受了委屈，心里还不痛快。夫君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要不咱们买个丫头回来，给你纳个妾吧。朱娇娇，你看着我，这等糊涂话，往后不想再听见第2次。生不出孩子，乃是机缘未到。你莫要因为旁人几句闲言碎语，就在这里胡思乱想，作践自己，更不要作践我们的感情。正好我如今要准备相试，没有孩子吵闹，也是一桩清静事。就是，娇娇，你别把什么屎盆子都往自己头上扣。这生不出孩子，许是松竹的问题也不一定呢。娘，乡下你见的还少吗？那些个不讲理的婆家，嫌弃儿媳妇生不出孩子就把人给休了的，结果人家姑娘转头嫁了人，3年抱俩。反倒是那个男的娶了8房小妾，连个屁都蹦不出来。娘今天就把话撂这儿，只要我活着一天，季家就只有你朱娇娇一个媳妇儿，谁敢提纳妾，我拿扫帚把他打出去。我上辈子到底是积了什么大德，才能遇到这样好的婆家？好了好了，快别哭了，仔细哭坏了眼睛。夜深了，让松竹陪你回屋歇息吧。走吧，我们回屋。方才是谁非要给为夫纳妾的？夫君莫要取笑我了。一直怀不上孩子，许是夫君我努力不够。看来以后我得勤快点。娇娇，接下来可要受累了。夫君，怎么会这样？为何心慌得如此厉害？娇娇，怎么了？可是梦魇了？夫君，明日便是举人乡试了，可是今日我心里总是不安定。傻娇娇，你是太紧张了。这几年我粗心夜寐，从未懈怠，你莫要自己吓自己了。但愿只是我多心了。娘，娇娇，送至此处便可。3日后我自会平安归家。儿啊，万事小心，娘和娇娇在家里等你。哟，这不是季秀才吗？天天在豆腐摊混日子，身上全是铜臭味。堂堂读书人，竟娶了满身市井气的乡野村妇，可不是嘛？摊上这粗鄙之气，心思早不在圣贤书上了。吉时已到，共生河宴搜身，依次入场。娇娇，娘，我进去了，3日后见。不行，大祸临头的感觉太强烈了，我不能让他这么进去。夫君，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啊！光天化日，竟敢在宫苑圣地如此放肆，不知廉耻！不要脸的荡妇，怕他中举抛了你，故意乱他心神，害他落榜。放屁！我儿媳亲自家男人，关你屁事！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娇娇，怎么了？看到什么了？没更多了。夫君，蛇是毒蛇，好蛇里有毒蛇咬你脚，你会晕倒被抬走，千万当心，一定要当心。好，我记住，别怕，我会防备。考生入场。等我回家。哎呦喂，大家快看看这小娼妇的失魂落魄样！摊上你这么个不知廉耻的丧门星，她要是能考上举人，太阳就打西边出来了。就是，真是不知羞耻！这种污秽之人进去，怕是连考神都要被气走了。大家就等着看他落榜的笑话吧！你个满嘴喷粪的肥猪，我撕了你的嘴！娘，别跟狗一般见识。夫君才华横溢，此番定能金榜题名。娇娇说有毒蛇，这好蛇年久失修，缝隙极多，确实是藏污纳垢的好地方。若是在我聚精会神答题或是熟睡时发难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蛇类视觉极差，全靠气味辨别猎物。这灰叶气味浓烈刺鼻，足以掩盖我身上的人气，更会让他们避之不及。娇娇，你又救了我一次。娇娇，我平安出来了。夫君，腿上有事吗？那条蛇它有没有咬到你？它没能伤我分毫。娇娇，多亏了你，我好好的。祖宗保佑，菩萨保佑，全头全尾的就好。走，咱们回家，娘给你们炖羊肉汤。回家。瞧瞧，堂堂一个读书人，考完试不想着温书结交权贵，竟然天天在街头卖豆腐，
真是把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摊上那么个不知羞耻的泼妇，当众做出那种伤风败俗之事，他的心境早就没了。可惜了那副好皮囊，这辈子算是被这农家女给毁彻底了。是我冲动了，那日我只顾着御景，却忘了这里是天子脚下的州府。我的一时情急，竟让夫君成了全城的笑柄。若他真的因此落榜，我朱娇娇万死难辞其咎。刀太利小心伤了手，去旁边歇着，这里有我。夫君，那些人说的话，世人愚昧，多逞口舌之快。他们笑我落魄，我却庆幸有娇娇这般生死相护的妻子。这世间功名利禄都不及你分毫，况且能不能中，榜单之上自有分晓。若是诸位买豆腐，季某欢迎；若是来看笑话的，怕是要让诸位失望了。死鸭子嘴硬，好啊，我倒是要看看你落榜后怎么收场。放榜了，放榜了！夫君，放榜了，咱们也快去，去晚了就挤不进去了。对，娇娇，快拉紧宋主，别让人群冲散了。别慌，榜单不就在那里，跑不了的。哟，这不是咱们那卖豆腐的季秀才吗？怎么死心不息，还真敢去看榜啊？去看看也好，省得成天做那举人老爷的白日梦。就他考前那种做派，要是能中，我把那张榜单吃下去。老天爷，戏女不求夫君大富大贵，只求您开开眼，莫要让他的10年寒窗毁于我那一时的情急之下。娘，人太多了，什么都看不见，这可怎么办好？挤不进去啊！娇娇娘，莫急，迟早会知晓的。若是中了，自然有人来报；若是不中，挤到前面去也是徒增伤悲。吉时已到，放榜。娘，他们都在往前挤，我真的看不到。让劳驾让，我儿子季松竹考了试，让我们看一眼。娘，别折腾了，等唱名便是，跑不了的。中了，我中了！祖宗保佑啊！我考了试会，终于中了！我是举人老爷了！这下我爹娘再也不用为我操心，咱们家也能扬眉吐气了。又没中，10年寒窗熬白了头发，耗空了家当，又是一场空。我该怎么回去见家中妻儿啊？急死我了！前面挡得严严实实，一个字都看不见。麻烦让一让，让我们看一眼。解元是季松竹，季松竹，谁是季松竹？娘，他刚才喊的是不是松竹？我是不是出现幻听了？不可能吧，他怎么会是解元？我们再听听。没错，是松竹的名字。娇娇，你没听错，衙役喊的就是咱们家松竹，娘的好儿子，真的是他吗？解元，第一名。季松竹在哪儿呢？解元在这儿呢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他怎么可能是解元？他就是个穷酸书生，凭什么中解元？一定是搞错了，对，一定是搞错了。娘，您看，真的是松竹的名字排在第一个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！娇娇，我这不是做梦吧？我季家祖坟冒青烟了！不是做梦，娘，娇娇，我确实是榜首。我早看出来季兄定非池中之物。季杰人往后飞黄腾达，可莫要忘了提前同窗啊！季某能有今日，还要多亏娘子那日考前给我的鼓励。各位若想高中，下回不妨也让尊夫人试试。娇娇啊，夫君你瞧，季举人和他夫人都是我同乡，我们关系可好着呢。我一举人娘子那可是从小玩到大的手帕交，前些日子还在街上嚷嚷不知检点的小娼妇呢。这手帕交的交情，我季家可高攀不起。你这蠢妇，竟敢冒犯解元老爷！不懂规矩的贱人，回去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季老爷息怒，小人送2件旺铺赔罪。王老板请回，季某受之有愧。娘，送客。这个举人娘子本该是我的，那些店铺也该是我儿子的。朱娇娇，你给我等着！这城里的事儿也打点的差不多了。松竹啊，你如今中了解元，这可是光宗耀祖的大事。咱们收拾收拾东西，也该回乡祭祖，让老祖宗们也高兴高兴了。是该回去看看。哎呦，解元娘子回来了！我一看娇娇这水灵的模样，就知道是个有大福气的。当年我就说，松竹这孩子定是文曲星下凡。若非夫君争气，今日等待我们的恐怕又是另一番光景了。大妮儿啊，母亲来看你们了。你瞧，都是娘特意挑的莲子。娇娇，你不是最爱吃吗？爱吃，当年饱满的莲子全是弟弟的，我只能捡他们不要的鳖莲子充饥罢了。娘，这是我在州府给您买的。不是金的呀？
你现在可是解元夫人了，怎么还这么抠搜？女婿啊，你三舅家的五表妹还记得吗？今年刚刚15了。我那娘家侄女10里8乡都说漂亮标致，最关键的是屁股大，绝对好生养。女婿啊，你跟大妮成亲也3年多了，她这肚子一直没动静，你如今可是堂堂解元老爷，没个子嗣怎么行呢？与其去别处寻，不如就纳了我这侄女为妾。大妮，我也是为你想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谁叫你自己生不出，让你表妹来做妾，姐妹之间还能互相扶持，总比旁人来做妾的好，你说是不是？母亲，您知不知道您在说什么？怎么，我说的哪句不是实话？3年生不出个一男半女的，换做别家早把你休了，给你找个妹妹帮衬，你还不领情了？孩子的事不急，娇娇是我的妻子，我此生只认她。不急，这都3年了，我看大妮儿是不行了。我那侄女不输大妮儿，你只需瞧一眼就明白。哎呦，娇娇，这是怎么了？早上还好好的，怎么吐成这样了？女婿啊，你别管他，不就是说了他2句生不出孩子吗？吐给谁看呢？搞得如此娇气，在娘家干重活的时候也没见他这么金贵。你听我说，我那侄女的生辰八字我都带来了。岳母，您没瞧见娇娇有多难受吗？她是从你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到底谁才是您的亲女儿？不就是吐了，搞得如此娇气。我在娘家干活到生也没见这么金贵。娘，您快扶着娇娇进屋去休息，我这就去请郎中。哎，娇娇一向身体好，这是怎么了？可别是气出病来了。大夫，快给那人看看，他刚才吐得极为厉害。如何？到底如何了？可是之前跟着我四处奔波伤了底子，还是方才急怒攻心伤了肝胆，严不严重？需要用什么名贵药材？您尽管开口。恭喜解元老爷，贺喜解元老爷！夫人底子极好，这脉象如珠走盘，圆滑流利。夫人这不是生病，这是有喜了。我要当祖母了，感谢老天爷！娇娇，我们有孩子了，我要当爹了。夫君，我们有自己的骨肉了。如此正好。哎呦，女婿，那如今大妮有了身孕，伺候你更是多有不便，不如让我那侄女儿。家母，你快闭嘴吧！咱们同是女人，还不能体谅娇娇的心思。宗主得多狼心狗肺，这时候去纳妾，男人3妻4妾本就寻常。我这也是为了母亲，我们回家吧。小畜生，你干什么？让长姐受委屈了，请见谅。从前那个只知道抢我吃食的牛儿，如今读了2年书，竟也懂得明理护短了。没想到当初松竹随手埋下的种子，竟真的长成了一棵小树。牛儿，你长大了，路上小心些。季解元在家吗？可是季解元正是，我家老爷命小人送您一封信。先生，竟将我去国子监的引荐信都写好了。老爷说他看了您的考卷，文采斐然。这引荐信是写给当今国子监祭酒大人，您拿着去，他定会收您入学。老爷叮嘱，京城水深，越往北天越寒，让您尽早上路，早些去摸清门道，对3年后的会试大有裨益。国子监那可是全大楚最好的学堂啊，当然得去。可是娇娇如今身怀6甲，京城路途遥远，且越往北走天气越寒，这路途颠簸，万一伤了身子，可如何是好？不行，我不能冒这个险。我修书一封婉拒恩师，等娇娇平安生下孩子，我们再进京也不迟。这如何使得？孩子太小也不宜颠簸，若是等到半岁以后再出发，要错磨多少时光？我的身体使得，方才郎中都说我底子好。夫君，这国子监的名额何其珍贵，万万不可因为我耽误了你的大好前程。好，我明日便去寻最好的马车，定不让我的娇娇受半分委屈。想必这位便是季举人吧？我家老爷早有书信叮嘱，老奴已将屋子收拾妥当了，快请进。娇娇娘，恩师大义，我们且安心住下。有劳老伯了，明日我便去国子监报道。少爷放心去，明日老朽带老夫人和夫人上街转转，认路，顺道添置些缺漏的日常用度。
老夫人、少夫人，前面那条街便是专门卖各种金银头面和新奇物件的，咱们去那儿逛逛。真好看，3两银子。京城生活不易，夫君还要温书结交同窗，我怎可如此铺张？娘，这京城的东西贵得吓人，我什么都不缺，还是赶紧回去吧。娇娇今日上街，可有强奸什么喜欢的物件？没有，我什么都不缺。这不是……娇娇的眼光果然好，这簪子与你相得益彰。这般贵，你真是胡来。既是贵，那便多多戴，戴上个100次1000次，算下来就不贵了。真是个傻子。我的私房钱可全买了这簪子，你把为夫都掏空了。今晚娇娇是得好好犒劳一下为夫。别闹，我如今这身子，郎中说前3个月最是要紧。我知道，逗你的。睡吧，明日我还要去国子监。娇娇怎么愁眉苦脸的？可是这账目算不明白。娘，这京城买米买菜人情往来，样样都比州府贵上数倍。松主在国子监读书开销也不小，咱们带出来的银两虽然够用一段时日，可若是长此以往，只出不进。不行，娇娇你在家歇着，娘去前街转转，看能不能揽点江西的活进。娘，这怎么行？您都多大岁数了，还去干那冷水里泡手的活？今日夫君散学早，我去国子监接他，顺道在路上看看有没有什么咱们能做的营生。世子，你要的诗作，计谋已经写好了。勉勉强强吧，凑合能用。夫君本该是指点江山，受人敬仰，如今却为了几两散银，像这种不学无术的纨绔折腰。娇娇，你怎么来了？好端端的，怎么哭了？你是读书人，怎可用于此处？我恐你为了银钱堕了气节，叫那些权贵看不起你。娇娇莫哭，我不过是帮他代笔几件事，好叫他在世家聚会上不丢颜面，如此便能得1两银，何其轻松！我又没做什么媚言屈膝之事。可你是会员，京城花销再大，我和婆母省吃俭用便是，怎能让你受这等委屈？昨夜那只桂花簪，便是你这般换来的吗？傻娇娇，气节自在我心，我若守信，便不会懂。我不愿见你和母亲苛待自己。我是男人，自是要让你们衣食无忧。这簪子你戴着极美，这银子我赚得心甘情愿，只要凭本事养家，便不丢。好了，娇娇，回家了。娘，今日之事我深觉不安。夫君去帮人舞文弄墨，一来浪费他温书的时间，二来若是传出去，同窗难免轻视于他。我们还是得做点什么营生才好。不可，你身子重，娘也上了年纪，这京城风霜大，我怎能让你们去外头劳累？可是夫君怕人议论我与婆母经商，有损你举人的名声。当然不是，我是怕你们劳累。我是做惯了的，在乡下天天干农活都不怕，到了这京城，让我在家里成天闲着，我才难过呢。老夫人若是想做营生，老奴倒是有个主意。这京城里金银玉器咱们本钱不够，但老夫人那手熬羊肉汤的绝活，老奴尝过，那可是京城绝无仅有。正好前面街角有个门面要转租，虽然小，但胜在地段热闹，租金也便宜。老奴明日便去帮您盘下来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，卖羊肉汤。也不知道夫君今日在国子监如何了。季兄，听闻这附近新开了一家羊肉汤铺，味道堪称一绝啊！夫君他怎么带着同窗来了？我这副蓬头垢面的粗鄙模样，怎能见人？不能被看见，不能让他们知道我是松竹的妻子，不能丢了他的脸。娇娇，夫君，你怎的带同窗来了？我这还没梳妆，真是气死人！怎的偏偏挑我最丑的时候带人来？诸位同窗，这便是我的结发妻子。我妻陪我辗转应考，不惧艰难，从不嫌我贫寒，实乃我季松竹此生大幸。原来是嫂夫人，季兄能有今日之才，全赖嫂夫人贤德，我等失敬了。嫂子，快给我们上几碗羊肉汤，能让季兄日日挂念的汤，定然是绝味。在这权贵遍地的京城，读书人把名声颜面看得比命还重，可我的夫君却毫不避讳，向全天下宣告我是他的妻。得夫如此，还有何求？诸位同窗，快请坐，我这就去后厨端汤。今日这顿算嫂子请客。好耶！娇娇、松竹，你们猜咱们这大半年赚了多少？除去了成本，竟赚了上百两银子！我的老天爷！哪怕松竹日后考不上，咱们拿着这些钱回乡，这辈子也能过上好日子了。呸呸呸！瞧我这乌鸦嘴，松竹定能考上。娘，钱是赚不完的。娇娇这肚子眼看着就要生了，明日起铺子里的活便让老伯和小黑去帮衬，娇娇万不可再去劳累了。郎中说也就是开春这几日的事了，但是没关系的，我不累。娘，我肚子痛！哎呦，这是要生了！快关铺子，小黑，快去叫稳婆和松竹回来。大娘，
都痛了2天2夜了，我夫人到底如何了？公子再等等，夫人是头胎，骨盆又窄，实在是难熬啊。若实在不行，怕是要……没有如果，必须保我夫人平顺安康。生了！恭喜举人老爷是个千金。娇娇，我的娇娇，受苦了。夫君，你不去看看孩子吗？我只要你平安无事。这2日，我真的是吓坏了。娇娇，以后咱们再也不生了，有这一个就够了。这小脸白净的像水豆腐一样，这眉眼简直跟松竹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娘，夫君，这孩子生在咱们家日子最红火的时候，没受过咱们以前在乡下的苦，是个有大福气的。那便叫他福儿，唯愿他这一生平安顺遂，福泽深厚。瞧见没？那就是3年前从乡下来的什么省界员季松竹，明日春闱就要开考，他倒好，天天往那满是油烟味的羊肉汤铺里钻。到了咱们这京城，那是龙也得盘着。京城高门大户资源深厚，名家子弟多如牛毛。他一个寒门出身的穷酸橘子，在乡下或许是个宝，到了京城，充其量也就是个垫底的凤尾。我还听说，他不仅不闭门苦读，还成天帮着他那个卖汤的农妇妻子算账，满身的市井铜锈气。这等寒门举子，想要过科考中进士，已是千难万难，更别提进头甲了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千军万马过独木桥又如何？我季松竹定要为我的娇娇和福儿挣一个锦绣前程。娇娇，怎么愁眉不展的？这几年你日日看着，还不相信为夫的学问吗？京城不比乡下，这里的高门大户资源深厚。我白日在铺子里听那些茶客说，寒门举子想进头甲难如登天，我怕你压力太大。别怕，娇娇，尽人事听天命，无论结果如何，为夫总能护你和福儿周全。没有预警，看来明日定能平顺。夫君，睡吧。这几日你万不可去铺子里操劳，在老宅好好陪着福儿和娘，等我回来。不行，我心里总是不踏实。这可是春闱，不能有任何闪失，我得亲亲他，确保万一。乡野村妇就是不知礼数，这可是贡院种地，也不看看是什么场合。这可是天子脚下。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妻，便是陛下面前，我也亲得。此子狂妄，不识时务，逐落！完了，全完了！考生排队入场。娇娇，怎么了？你看到什么了？卷子，我看到你的考卷被主考官狠狠画了叉，他们说你狂妄，直接把你落榜淘汰了。怎会如此？可是文章出了纰漏。是考题，这次科考试卷有一题是主战还是主和，主考官是主和派。我清楚的看到你答了主战，主考官极其愤怒，直接用红笔划掉了你的卷子。夫君，你会因此落榜的呀！我在羊肉汤铺里日日听人议论，听说陛下都有意将长公主的幼女柔服郡主送去议和了。如今朝野中主和的居多，那是大势所趋啊！计时已到，所有考生立刻查验入场，延误者取消恩科资格。夫君，你听我说，如今还来得及，你一会儿入考场时也写主和吧。娇娇，你曾说怕我堕了气节，牺牲女子来换取国安，不过是饮鸩止渴。如今大敌当前，我堂堂大楚男儿，若连这点血性都没有，连真话都不敢说，连自己的国家和骨肉同胞都不敢护，读这圣贤书又有何用？主战便是我的气节，亦是我大楚的气节。娇娇，对不住，我没法违背良心，这考卷我不能改。此番你怕是当不上进士娘子了。夫妻同心，我敬慕便是因你始终有自己的坚持，大胆的写，我与婆母都会支持你。大不了咱们回乡下继续卖羊肉汤。得其如此，不负何求。时辰到，关门。诸位，此次考题涉及边关战事，我打听过了。如今朝廷风向如此，大家这也是无奈之举。季兄，你当时是如何答的？你才华横溢，此次若是顺应大势，定能拔得头筹。是我疏忽，一心读书，倒是不知上头风向。我写了主战。这
继兄高风亮节，呵呵，高风亮节。完了，继兄这大好前程算是彻底断送了。夫君今日为何要在同窗面前说实话，平白惹他们叹息看清？且他们为求功名皆携主和，你这般直言，反倒显得格格不入。趋利避害，人之本性。好些同窗已经考了4、5回，早已磨平了棱角，怎能强求他人与我一般？我正我心，我行我道。若有人同道，自是快事，却也不能贬低他人之道。外面的纷纷扰扰，自今日起便与我们无关了。这几年苦读，冷落了你，接下来为父终于可以好好陪陪你和福儿了。继兄还未起吗？今日放榜啊，快些去看榜，去得晚可连缝都挤不进去了。我便不去了，左右中不了。李兄快些去，你一定会高中。听这动静，估计是哪家中了，正放炮贺喜呢。京城举子多如牛毛，今日这满城的鞭炮声，怕是要响上一整天了。这声音怎么越发近了？本朝惯例，科举中了贡士的考生都可以参加陛下亲自主持的殿试，只要高中，就会有报喜官敲锣打鼓的上门。瞧这架势，名次多半是靠前。这到底是谁家高中了？怎么跑到咱们门口来敲？我去瞧瞧。主生莫不是中举了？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报喜的衙役？不好说，不好说，再等等看。看来这季慧媛平日里过得倒是简朴。敢问这位娘子，此处可是季慧媛的家？啥？差爷找错门了吧？我家夫君是姓季，但不叫什么季慧媛，我夫君名为季松竹。那就对喽。娇娇，你没事吧？可是有人惊扰了你。恭贺季松竹季老爷恩科春闱高中第1名会员，小的们给季老爷、季夫人送喜啦！季慧媛、季夫人，大喜临门，您府上是不是得放点鞭炮庆祝一下啊？我这有，季兄，你真乃神人也，快点上！我的老天爷，祖宗保佑啊，菩萨保佑啊，我儿真出息了！黑子，快，去买几箩筐鞭炮来，把咱家那些瓜子糖果全拿出来请差爷们吃。差爷吃喜糖，各位街坊吃喜糖。夫君，今日真是跟做梦一样。可是那主考官明明是主和派，你写了主战的折子，为何不仅没落榜，反倒成了第1名会员？定是我所见画面不完整，以至于那日在考场外出了大丑。娇，你没有错。今日下午我去拜见了祭酒恩师，才知晓其中惊天内幕。恩师说，主考官确实将主战的考卷全挑了出去，可是最后呈送给陛下阅览时，陛下却将那些主和的名字全划去了，令他们重新挑。陛下的意思是要战？正是。考官们惶恐，赶紧将主战的卷子全找了回来。而我因抱着必落榜的心态，洋洋洒洒，言辞最为慷慨激烈，恰好对了陛下的心意，被御笔钦点为首。若非你提前告知，我也不会破罐子破摔，索性一吐为快。能有今日，还是要多谢我家娇娇。只要夫君平平安安便会好。明日便是陛下亲自主持的殿试了。听说只要参加了殿试，最差也能赐个同进士出身。我不求夫君当什么大官，哪怕是个末流，咱们一家人平平安安就够了。好，明日殿试，我定全虚全伪的回来。皇帝舅舅，我就要嫁给他，我就要他做我的骏马。微臣已有糟糠之妻，此生誓不另娶，请陛下收回成命。放肆！你敢抗旨？怎么了？可是又见到什么了？慌成这样。是柔福郡主，我看到柔福郡主跟陛下请求要嫁与你为妻，你言辞拒绝了，陛下龙颜大怒，砸了杯子。夫君那是天子啊，雷霆雨露皆是君恩，抗旨是会掉脑袋的呀。你我夫妻同心，
我怎可另取旁人？我心有你，你心亦有我，如此便够了。我知你心怀天下，若是被陛下不喜，你这一腔抱负如何施展？若是惹来杀身之祸，我和福儿又该如何苟活？夫君，你答应我，千万不可违逆旨意。娇娇，你这一早上心神不宁的，店市有松竹呢，你就在家安心等信儿，我去看顾店里。娘，我在家心慌意乱，完全无法静心，我还是带着福儿同您一起去铺子里帮忙吧。老板娘，结账，再给我打包2张糊饼。好嘞，客官您稍等。卖糖葫芦喽！糖糖。让开！让开！娘子和孩子可有事？是车夫莽撞，冲撞了娘子，在下这便赔罪。这位公子生得星美朗目，但是好生奇怪，这张脸怎的看着如此眼熟，似是在哪里见过。太像了。是我看顾不周，才让孩子上了马路，惊扰了公子的车。多谢公子挂心，我这就带孩子回去。娘子留步。敢问姑娘，右臂上是否也有一个红痣？你在干什么？这是我家儿媳，公子生的人模狗样，怎能当街盯着妇人的手臂看？请公子注意分寸。大胆无知妇人！我家殿下可是英俊王，你们怎可如此无礼？不可无礼，退下！老夫人，娘子勿怪，实乃在下有一表妹自幼走失，家里一直想寻回，她左右臂各有一颗红痣，如今见娘子左臂红痣已现，所以在下才有此疑问，绝无冒犯之意。没有，贵人认错人了。我儿媳是地地道道的农家姑娘，哪里攀得上什么王府的亲戚？如此，是我唐突了，留10两银子作为押经费。母亲，福儿怎么了？可是刚才吓坏了。母亲，我刚才看到这个伯伯被箭射了。福儿，你说什么？这么长的箭，好多血啊！福儿竟遗传了我预知危险的能力，而且这还是我第一次遇见松竹之外人的生死。那可是活生生的人命，既然老天让我和福儿都看到了，我怎能见死不救？娘，我须得去提醒他一回。救王留步！救王留步！娘子，这是何意？民妇刚才做了个极其可怕的梦，梦见您的马车在前面路口遭遇埋伏，乱箭穿心。民妇知道这很荒谬，但求君王信我一次，屈尊去这酒楼里喝杯茶，稍后片刻再走吧。马车按原路继续往前走，本王去酒楼歇息片刻。快半个时辰了，难道预知出错了？若是马车无事，我这便是戏弄皇亲国戚的死罪啊！殿下，刚才有人埋伏在路边，对着马车乱箭齐发，前面的弟兄全死了。乱箭齐发，竟然全中。若我刚才在那马车上，此刻早已被射成了刺猬。娘子，随在下回一趟公主府吧，必须得回。我只是个小小的贡使娘子，我夫君尚未受官，事关重大，请娘子务必随本王走一趟，带上你的婆母和女儿，现在就走。这等世家之地，以往路过都不敢声张，竟会这样走进来。郡王，郡主正在里头闹呢。母亲，您去跟皇帝舅舅说说吧，我就想嫁给他。若不是他，如今我已嫁给北狄的野人了。是他，是那个预知画面里要抢走松竹的柔肤郡主。胡闹，人家已有妻室，且他当着陛下的面都言辞拒绝了，你还在这里纠缠，简直荒唐。不过是个乡下农妇而已，让他做个妾就是了。母亲您就帮帮我。住口！尊卑有序，礼法在前。岂容你如此轻贱他人，口出狂言！你再这般任性，迟早要闯下大祸。可他本就该是我的。
一个农妇凭什么占着正妻之位？松竹他竟还是当着陛下的面拒了这门婚事，陛下不知有没有迁怒于他，他将来的仕途又该怎么是好啊？母亲，儿子有要事找您。兄长，奇怪，这位郡主长得怎么如此奇怪？到底哪里奇怪呢？母亲，这个姨姨长得跟你好像哦。福儿，不许胡说！哪里来的贱民，也配与本郡主相提并论？福儿说我跟她像，不对，她可是大楚最尊贵的郡主，怎么会长得像我这个乡下农妇？而且仔细看，为什么她长得既不像长公主，也不像英郡王？是了，这就是奇怪之处，不只是她长得不像，而是我与英郡王竟有几分神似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母亲，您睁开眼看看，这张脸为何如此眼熟？周姐姐，你也瞧瞧，这位娘子与您年轻时倒有7、8分相似啊！不仅是容貌，方才在街上，这位娘子说她做梦到儿子遇刺身死，强行拦下了儿子的马车。你说的是真的，没有哄骗本宫，她当真能预知你的死结？儿子怎敢欺瞒母亲半分？那娘子拦着马车时，神色急切，近乎疯狂，连自身安危都不顾，细细说了梦中遇刺的时辰地点，竟与儿子约定的行程分毫不差。若不是她拼死拦下，儿子此刻早已是刀下亡魂。预知死结，这可是我这一脉独有的血脉天赋，难道真的是我的？孩子，过来，你走近些，让本宫看看。娘，莫怕。不知为何，我看着这位殿下，竟没有一丝害怕，反而有一种天然的亲近感。孩子，你的左右手上可各有一颗红痣。娘子，殿下并无他意，您快撸起袖子，让殿下瞧瞧吧。我的儿啊，我的亲生骨肉！殿下，您认错人了吧？没有认错，你就是本宫的亲生女儿啊！当年陛下还只是个不受宠的皇子，我们姐弟俩在死人堆里杀出重围，在最关键的时刻，政敌挟持了你啊！娘当年为了护住你皇帝舅舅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你被带走。原来如此，难怪柔服郡主长得不像他们。妹妹今日受了惊吓，且妹夫还在府外苦等，不如先让妹妹回去歇息。原来我并非是被父母抛弃的草芥，我的亲生母亲一直都在寻找我，爱着我。娘的明珠，这些年你受苦了，娘有千言万语想同你说，可今日发生太多事，你一定是吓坏了。你且先回去安心歇着，从今往后有娘在，我看这京城里谁还敢欺负你分毫？这20年的委屈，娘定会一点一点全替你讨回来。娇娇，娘，姐姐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是不是柔风郡主为难你们？你们可有受伤？无事，是公主召见我们，咱们先回家吧。我想回家了。好，我们回家。娘，您这一路怎么都不说话？这是怎么了？你这仕途应该断不了。娘这般肯定，我可是当庭抗旨，惹了陛下大怒的。我也是猜的，咱们娇娇可是个有大福气的，你沾了她的光，连老天爷都得给你让路。夫君，殿试放榜还得等上3日，在家干等着定是煎熬，不如明日起咱们还去铺子里帮忙吧。好，都听娘子的。哎呀，继兄啊继兄，我听闻殿试那日，陛下单单留住了你与另外2名共生，那是何等的清颜有加呀！可惜啊，继兄还是见识少了些。第一次面圣，怎的就敢在御书房里跟陛下起争执，触怒圣颜呢？季某出不出头，便不劳张兄费心。张兄还是多回去温习几年书，争取下次莫要再名落孙山了。你少装模作样，明日便是放榜之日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排在什么名次。娇娇，今日备的羊肉卖完了，咱们早些打盐回家，也好养足精神，应对明日的放榜。哎，好嘞。今日放榜，我去看看，也好死心。是啊，说不定有意外的惊喜呢。不求惊喜，10年寒窗，不过是有始有终而已。我走了。继兄还来跑这一趟作甚？若是我触怒了龙颜，今日可能就不来了。对啊，反正也是被打压到3甲末流，还不如在家睡个好觉。可不是嘛，当初夺会员时何等风光，如今这般灰头土脸，岂不是自讨没趣啊？继兄不必过于颓唐，好歹也是同进士出身，人生际遇妙不可言，绝处逢生也未可知啊！李兄可知，功名本就如浮云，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，唯有守住本心，方能行稳致远。
计谋已尽人事，无愧于心，无愧于天地。让开，让开，上榜啦！快看看咱们这位会员老爷被陛下贬到了3甲同进士的第几名？状元，他竟是状元，这怎么可能？他明明触怒了陛下呀！继兄，状元，你是状元，大楚的状元郎啊！学生多谢陛下赏识，学生此生定为大楚死而后已。娘，娇娇，我是状元。老天爷开眼啊！我儿竟然真的中了状元，我的状元郎啊！夫君，你做到了，你真的做到了。福儿，你哭什么？我不知道，在哭，我也哭。哎呦，这傻丫头！现在是要笑了吗？是，往后的日子我们福儿每日都要开开心心的笑。多谢陛下，不仅点了那季松竹为状元，还暗中派了禁军去护着娇娇。皇姐见外了。20多年前，若非皇姐舍弃亲生骨肉死保朕，哪有朕的今日？季松竹那篇主战的文章本就写得极好，甚合朕意。朕不过是顺水推舟，朕的亲外甥女，这20多年在乡下受了天大的苦，朕怎能再让她受半点委屈？那认亲之事，皇姐放心，今日便是季府的状元答谢宴，朕要让全京城的世家大族都睁眼看清楚，他才是我大楚最尊贵的明珠。季状元年少有为，才华横溢，本官甚是欣赏啊！侍郎大人谬赞。季大人出入官场，前程似锦，这内宅之中也需有个知书达理、出身得体的人帮衬，分忧解劳才是。我这侄女她对状元才华仰慕已久，情愿侍奉左右，尽心辅佐主母。不知季大人意下如何啊？长公主殿下驾到！都平身吧。本宫今日不过闲来走走，讨杯喜酒喝。季夫人，本宫一见你便觉得十分投缘，仿佛早已认识了一般。这般合眼缘实在难得。季夫人，你给本宫当个干女儿可好啊？圣旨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蓟门朱氏温良醇厚，今长公主认其为女，朕心甚慰，特赐朱氏明珠郡主封号，食邑500户，另赐大宅1座，钦此。臣女谢主隆恩。本宫的明珠，娘终于能堂堂正正的护着你了，娘。好孩子，别哭，娘在公主府旁边给你赐了一座大宅子，都打点好了。今夜你们小两口先去新宅好好歇息，明日一早再带着福儿来公主府陪娘说说话，可好？都听娘的。妹妹来了，还要多谢妹妹。母亲从前郁结于心，都不肯好好吃药，如今唯恐落了一顿，说要长长久久的活着，给妹妹撑腰呢。只要母亲身子安康便好。哥哥，母亲此刻在何处？在后花园散步呢，我带你们去。哎呦，我大妮儿出息了！这公主府的肉就是香，以后咱们一家就住在京城享福了。娇娇来了，我已将他们一家接来京城，名义上是感恩奉养，实则是怕他们在外胡来，让你跟松竹为难。去，派2队人12个时辰盯着那院子，没有本宫的命令，寸步不得离开。遵命。娇娇，你夫君与婆母也便罢了，别再让其他人知道你可遇见危险。娘只盼我儿平顺一生，再无坎坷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季松竹治国有方，特拜为当朝宰相。季夫人朱氏为1品国夫人，钦此。臣叩谢陛下天恩。臣父叩谢陛下天恩。爱卿免礼平身。咱们回家吧。好，回家。
娇娇，若有来生，也要嫁与为夫，为夫定脱生的好线，不再让我的娇娇受半点苦。哪里苦呢？遇见夫君之后的每一天，我的日子都是甜的呢。